时哦，已经是这样。50层楼，今天又下雪了。因为我们在。看，下面很多台汽车，看起来像火柴的小汽车，还有一个公园。往这边的方向拍过去就是七宝。可怕，好大的雪！看我，对，好多雪都飘下来了啦！ささめ雪。你看，哇，下了这么大的雪，好大，雪越积越厚，越来越多了，越来越三楼多运行一个地方，出发了，回国了，大家看一下，缤纷的商店。好缤纷的商店呢，阿基哈巴拉，好，又飞台北跟新加坡。